听众早安，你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华视晨间新闻，我是房叶涵。新闻一开始，我们持续带您关心中台尼伯特它的最新动态了。今天要出游的观众朋友，我们赶快来看到，虽然它目前的这个台风眼呢，在昨天就已经出海了，但是呢，您可以看到，由于它的暴风半径都还是有180公里，所以呢，整个台湾本岛到现在都是还没有脱离暴风圈的。目前它正位在这个澎湖的北方，大约是40公里的海面上，受到地形阻隔呢，其实它持续有减弱的趋势哦。但是呢，您可以看到它移动的速度其实非常的慢，以每个小时11转14公里的速度往这个北西转西北进行。我们预计这个暴风圈会在今天早上8点多左右，整个暴风圈才会慢慢的脱离。但是呢，紧接着这个澎湖跟金门的观众朋友就要特别留意这个台风带来的强大风雨。另外呢，您可以看到这个暴风圈还在中南部的上空，因此呢，整个新竹以南都还是要严加戒备的。突如其来的阵雨或是强风，尤其是南部的观众朋友特别要留意大雨的现象。今天气象局还是针对嘉义、台南、高雄、屏东以及台东地区5个县市发布了大豪雨特报，所以一整天都要特别留意。另外呢，今天是周末假期要出去旅游的观众朋友，建议您还是别往海边去了。不要看这个北部的天气好像已经转稳，好像脱离暴风圈了，但是您可以看到还是受到这个外围环流的影响因此沿海的风浪是明显偏强的，伴随着强阵风，并且会有长浪发生请特别要注意安全了。接下来带您关心各地的详细温度预测。我们来看到今天基隆、台北、新北、桃园都是短暂阵雨，最低温是28度，高温来到24度。再来是新竹苗栗、台中彰化，今天新竹苗栗是晴时多云有阵雨，台中彰化短暂阵雨，最低温26度，高温来到33度。南投、云林、嘉义、台南，今天降雨几率非常高，可能会有大豪雨发生，最低温是26度，高温来到32度。再来是高雄、屏东、宜兰、花莲、花东地区雨势趋缓了，最低温是26度，高温来到33度。最后，金门、马祖的部分呢，今天雨势都是偏强的，提醒您特别留意，最低温26度，高温来到32度。好，因此今天特别小叮咛要提醒您了，这个暴风圈预估要到今天早上才会慢慢的脱离本岛，而这个澎湖、金门、马祖都要严防风雨的状况，南高屏则是要防豪大雨的现象，各地沿海风浪都是偏强的，提醒您今天外出的时候特别要注意安全了。